家好，我是杨千嬅，谢谢。嘎嘎，那首《出出吻》好听吗？好听，谢谢。你当邀请我来参加他的节目，我其实很开心的。然后我在心里面想，好简单，只是可能唱一两首歌，爱情，关于爱情就可以。但是他跟我说，他非要我讲脱口秀。我说大哥，我这样子的普通话程度肯定会死的。没有啊，这最好笑的点。好，李丹，你马上给我唱一首粤语歌，你看看谁好笑。初初吻，你现在来一个吧。美食山，杨门平丁都重生。好，谢谢谢谢。其实今天就是让我来聊爱情，大家应该都想听一下我的另外一半，张志明，对吧？当年的《志明与春娇》是一个很火的 CP， 但是我老公呢就说这部电影呢，我其实是用一部恐怖片的心态去看，很明显他吃醋了，然后他就问我，哎，你还会拍《志明与春娇》吗？我说不会呢，你不要吃醋，我不会拍了，但是我会拍《春娇与志明》。如果有看过做家务的男人，应该都认识我老公丁先生。虽然我们在节目里面每天都是骂来骂去的，有些人会觉得这个是夫妻相处最完美的状态，哇，也没有那么完美啦，我们只不过是找到了对的人。不是我普通话不好，我们是真的互怼的那个怼。我们都是一直这样子相处的。第一次约会的时候呢，我就发现他说话很直。他说，你要换一个造型师，你要调理身体，你看你的脸肿得不行了。他当面批评了我3个小时，你记得是第一天的约会哦。哇哦，我从来没有遇过那么特别特别的一个人。当时我就想，我很想去亲他，因为我一吻便杀一个人。还有一次他跟我说，哎，千嬅，你现在唱歌你的 key 太高了，我们现在去 KTV 都唱不到你们的歌，我跟不上了，你远离观众了。哇，大哥，有没有那么夸张啊，升 key 耶，是代表我进步啊，对不对？神经病啊你。不是，你这中低音比较好听，神经病。哎呀，就是这个，这个是最好听的。你们觉得是真的好听吗？中低音好听吗？我的中低音真的好吗？我现场试一遍好不好？有机生活有经典，生活就有多少点。虽然我的声音低，但是经典有机奶营养高哦。有多可爱啊，巧妙。他神经的地方还有很多，有时候跟我说话只说几个字，比如说今晚吃饭7点半铜锣湾。哇，大哥，铜锣湾那么大怎么找啊？其实我昨晚有叫他一起过来录这个节目，然后他说好啊，没关系啊，我过来啊。在哪里啦？7点半上海。他现在都不知道在哪里了。我们就是这样子吵吵闹闹的走过了10几年的婚姻。婚姻真的是一条很长的路，找到对的人是很关键。那什么是对的人呢？其实是可以跟你说真话，会吃醋，包容你的缺点，让你做更好的自己。有的人失恋几次就怕了，不想再结婚了。其实我曾经都是这样子想的，但后来还是让我遇到丁先生，我就明白了，所以还是要给自己多一点机会，多多谈恋爱，不一定要处处吻。
但是可以处处看。我孩子今年9岁了，我希望他长大以后呢，就可以快点谈恋爱，然后就希望他尽快经历那个失恋。为什么呢？我希望他在他的经历成长当中可以更加了解自己，真的会找到一个对的人，幸福生活。这就是我一个中年少女的祈祷，谢谢你们。我是杨千嬅。大家好，我是魏晨。我们今天主题是谈恋爱。我为了谈个恋爱，实在走太多弯路了，你知道。我之前为了想提升自己的形象，还去健身，很快就放弃了。因为我突然在想，就算我练到了有8块腹肌的程度，没有女朋友我给谁看，对吧？我是无法想象一个男生健身是给自己看的，你们能想象吗？一个男生健身房里面光光练了8块腹肌，晚上回家对着镜子，我可太好看了哦 ，I'm so hot， 这么好看的东西可不能让别人看见呀。不可能，我要是有8块腹肌，我太了解自己了，我太了解自己。我要是有8块腹肌，我恨不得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我有8块腹肌，你知道吗？我太了解，我从那以后别说女朋友了，朋友都找不着。对，从那以后拍照撩开衣服拍，你知道，喝水喝半瓶倒半瓶，去便利店买水，1瓶水1块钱是吧？3瓶水多少钱？我数一下啊，1块、2块、3块钱。对超过8块我就数不出来了。真的，假如说一个男生从来没有在朋友圈里面发过他腹肌的照片，那他就是没有。真的，我实在想象不到一个特别就是没有那么娇柔造作的方法能让别人看到我的腹肌，你知道吗？我想了很久，有一个可行，就是有一天我在街上走着走着，突然衣服化了，然后别人说吴星辰，原来你有腹肌呀、啊！我说嗨，这不值提。真的，我找女朋友本来就够难了，在网上那些人还净叫我学坏，说什么跟女生聊天聊一阵子消失2天。我们先不说这个方法好不好，关键消失2天简单，2天之后你如何重启这个话题你也没教我呀。啊，支支吾吾打一番话，哈哈哈哈，前天睡着了。网上的是不能信了，真的网上不能信。我就在琢磨，就是女生喜欢什么样类型的男生，我就发现女生喜欢的男生特点都差不多，幽默风趣，干净大方。怎么女生都只喜欢这一种类型的男生？我们男生可是喜欢各种各样类型的女生啊，就是真的，妹妹可爱，姐姐杀我，我不想努力了。就是审美不要太单一，你知道吗？就是最善于发现美的物种就是我们男人。虽然说我们这个审美不单一，但是说实在的，浪漫还挺单一的。我前阵子有个朋友说要求婚，跟我说准备了3个多月，到最后他的呈现方式是在一个草坪上点了一圈蜡烛。我知道，哎呀，说到这里，可能有些男观众心里想说，这多浪漫，这不很正常吗？我也是这么想的。真的，你听我一句劝，姐妹们，就是是这样，在我们直男的世界里面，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儿就是点蜡烛。后来他俩结婚了，我就当了伴郎，就是也不知道怎么的，隐隐约约总感觉这是最后一次见他了。我们几个朋友，你知道吗？好朋友穿着正装，像是过来看他最后一眼，还抱着他哭，是真舍不得呀！我天。这个人就跟消失了没什么区别，知道吗？就是朋友圈从篮球旅游变成了3天可见，就剩下一条链接，标题是我们结婚啦。那个婚戒就像是指环王里的魔戒，就戴上之后整个人噗就没了，你知道吗？就像就去了另外一个世界，在另外一个世界里抱着自己的孩子 ，My precious。从那以后也叫不出来了，我从他的好兄弟好朋友变成了狐朋狗友。真的好不容易喊出来一次我们比他都开心，兴高采烈跑过来说，老婆今天出差了，咱们去上网吧。我说得喽，你能不能做点，就是你好不容易出来我们去喝酒吧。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人就像得了什么婚后 PTSD 一样，知道吗？
就是那回事，那好好久不见，去喝酒吧，喝酒不能喝酒，不让喝酒，不行，不能喝酒，蹦迪蹦迪更不会了，已经不会了，已经不会了啊！那不抽烟你抽我吧，哎呦我的天！就是你家里不让抽烟哦，这不是我家，那我回家了，就是。就是我看当时我看着他回家的背影，就在想，我说怎么越长大越孤单，和着朋友都结婚去了，他不跟你玩了。真的，我相比结婚，我其实我特别喜欢参加别人的婚礼。我太喜欢当伴郎了，真的，因为当伴郎不光可以完整的体验一整场婚礼上的所有开心和感动，还不用你真的去结婚。这感觉很微妙啊，就像是你知道，就像是参观一座监狱，在里面吃了个饭，放了风，交了几个好 homie， 等到真正该被关起来的时候，哥们儿打车回家了。好，谢谢大家，我是玉山，谢谢。大家好，我是大木。哎，大家好，我是晃晃，我们是肉食动物。哎呀，晃晃，哎，今天我们要聊聊爱情。对，你期望中的爱情应该是什么样的？我其实特别想体验那种偶像剧里的爱情。哦，这个我熟啊。是吗？就是那种恋爱之后，然后发现家族破产，郁郁寡欢，流落街头，被车撞到失忆，去医院查出十二种癌症，要输血的时候发现你的女朋友是你失散多年的亲妹妹，这种吗？这也太惨了吧。偶像剧一般都这种设定了。太惨了，我说的是偶像剧里面美好的一面啊。比如说，就我们相识在校园的图书馆，我们挑中了同一本书，手指碰到彼此，然后四目相对的那种爱情。太久了。对，这样陪我演一下好不好？演这种吗？陪我演一下，好吧？哪本啊？不是，哎，这本不是，这本不是，那本碰一下呀，要碰一下呀，一定要碰啊！当然要碰一下了。老公，有人耍流氓。结婚了吧？演个单身好吧？好巧啊！好巧啊！我们有一样的胡子。演个女人好吧，演个女人啊，性别也要卡这么死吗？当然啊。啊，好巧，好巧啊！你也喜欢这本书吗？哦，可是就剩这一本了。我的，让一下好吧，让一下。哎，你也喜欢这本书啊？啊，可是只有一本了。那给你吧。好的。来回让一下好吗？来回让一下呀。你也喜欢这本书啊？哦，可是就剩这一本了。那给你吧。哦，还是给你吧。好的。你这完全没有要让的意思呀！偶像剧嘛，一般开头都是这样了。哎，邂逅作为偶像剧的开头确实没问题啊。那接下来就应该是我们浪漫的婚礼了。那你觉得什么场合比较适合呢？我想找一个特殊点的地方，就是可以追忆青春的那种啊。这种啊，欢迎大家来到二位新人的婚礼现场。你是主持人呐？今天二位新人别出心裁的把婚礼选在了校园操场。谁会在操场上办婚礼啊？你不是要追忆青春吗？哦，合理合理合理。现在向我们走来的就是家属方阵。还有这个环节啊？走在方阵最前列的是男方98岁的奶奶。我奶奶太健康了吧。这身 JK 制服显得奶奶格外的俏皮。我奶奶太敢穿了吧。接下来向我们走来的是男方前女友方阵。前女友还有方阵吗？这是一个1×1的方阵。一个人也没必要是方阵了呀。你的前女友把她的新婚贺礼扔向了舞台。哦，这是什么呀？标枪。她是要干嘛呀？渣男。接下来让我们有请新娘登场。哦，现在以100米速度向我们跑来的就是新娘。太快了，跑过了呀。又回来了吗？至此，本次婚礼已经过半。嗯，接下来进行本次婚礼最重要的环节。哦，应该是那个交换定情信物了。广播体操。广播体操跟我们婚礼完全没有关系啊，进行下一个环节就好了呀。我这里有一个新娘想要问新郎的问题啊。哦，好的啊。如果新娘和你妈妈一起掉进大海，你要救谁？救新娘。BB 错了。救我妈。BB 错了。那到底救谁啊？救大海吧。
这是什么题啊？环保知识测试题。这个题跟我婚礼完全没有关系吧？接下来有请二位新人交换定情信物。哦，好的。男方掏出了他胆结石定制的戒指，钻石。男方从他胆里掏出了钻石，从兜里。男方从他兜里掏出胆。我为什么要掏个胆啊？小珍，爱情的勇气啊！从兜里啊掏出钻戒，新郎掏出了钻戒，有个人尖叫了，啊，戴在了女方的鼻子上，戴手上就好了。好了，有请新娘交换定情信物。哦，哎，这是什么呀？满满的一缸金鱼啊！哦，金鱼，这是希望我们以后的日子金玉满堂是吧？啊，不是啊，他只想说你啊，好多鱼。这完全不是他想说的，是你想说的吧？婚礼到此结束。啊，婚礼之后啊，就应该是我老婆怀孕了。哦，这么快？哎，然后我在产房外啊，焦急的等待，这就迎来了偶像剧的结局。哦，结束了吗？哎，对对对对对。哦，医生，麻烦你了。啊，我不是医生，我是来送桶装水的。康枪，蹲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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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蹲。没必要演这个角色吧？演个医生就好了呀。哦，医生，麻烦你了。放心吧。啊，深呼吸，用力，深呼吸，用力，深呼吸，用力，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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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先生，恭喜啊。哦，这是我的孩子啊。好丑。有你这么说话的吗？啊，刚不是我说的，是你的孩子对你说的。孩子怎么可能说话嘛？先生，小心你的孩子。哎，我可以亲他一下吗？当然可以了。啊，嗯啊。先生，你拿反了。我怎么可能拿反嘛？先生，小心你的孩子。哎，我可以去看看我老婆吗？当然可以，这边请。啊啊啊！哦，老婆你辛苦了。你瞎吗？我是医生啊。啊啊啊！哦，老婆你辛苦了。我是护士。请问你是我老婆吗？怎么，老公你失忆了？哦哦，没有没有没有，老婆，你看这是我们的孩子。哇，跟我长得好像。啊，是啊，你看我们仨有一样的胡子。够了吧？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广志。谢谢谢谢谢谢。有些观众喊好帅，来了一个盲人。因为在比赛嘛，压力就特别的大。然后前两天回了一趟家，回家之后遇到了一个特别魔幻的事情。因为我一直觉得我们节目是一个非常有文化的节目嘛，但没想到我奶奶80多了，没有上过学，天天看我们节目。就我这次回家跟我说，我现在天天看你们的节目，我觉得你们讲的那些段子呀，都特别的有文化。我说奶奶，您骂人还挺脏的，确实没少看。我奶奶看完节目之后，他就知道我是做什么工作了嘛。但我现在每次回家不变的是，他还是会催我赶紧谈恋爱结婚。有一回实在没有办法，我就跟我奶奶说，我说奶奶，我现在是一个 idol 不能谈恋爱。我奶奶说，你别骗我，他们谈的恋爱还少吗？我奶奶真的看我们节目，最魔幻的是他竟然还是杨丽的粉丝。一个山东老太太喜欢杨丽的段子，我当时就特别的震惊。我想啊，我奶奶该不会是要上桌吃饭了吧？哇，这段节奏真的还是很好。开玩笑，开玩笑。首先这些陋习早就没有了，其次就是我奶奶说完她喜欢杨丽之后，接着又问了我一句，杨丽今年多大呀？我说啊，我说那个比我大4岁。我奶奶说啊，大4岁啊，大一点好。大一点会疼人。就别人都是喜欢杨丽会骂人，我奶奶喜欢杨丽会疼人。就确实杨丽骂人可疼了。我们这次的主题是恋爱嘛，我没有谈过恋爱。我分析原因是这样，有两个。第一就是我发现我只喜欢不喜欢我的人。但最近不喜欢我的人太多了，我有点喜欢不过来了。都快成海王了都。第
第二个原因就是我很容易遭到一些打击，变得不自信。就你们看我今天这个打扮也看得出来，我也就不藏着掖着了。我最近在走这个时尚路线，真的，我为了提升自己的形象，真的去买了一些潮牌。然后去的时候，为了让我自己看上去是经常消费这种品牌的样子，还故意专门穿了一件那个品牌的衣服，然后再去逛那个品牌的店。结果进去之后，直接就被当成了店员。最让我生气的是，我被当成店员的时候，裤子和鞋还印着其他品牌的 logo。 就你们穿两个品牌的衣服，就给人感觉是，哎，这个人就是喜欢混搭。我穿两个品牌的衣服，就给人感觉是，哎，这个人他打两份工。我很难通过买衣服获得自信，我这个人太不擅长买衣服了。我经常买衣服的时候，就是在店里面试着是合适的，觉得这也太好看了，易烊千玺。回到家再照镜子一看，张博洋。哎呀，太过分了。时间长了就导致我现在每次打开衣柜之后都会发出一种感慨，就是怎么这世界上丑的衣服都让我一个人给买了。你们也买一点。又被踩着了。后来我明白为什么其他人都不买了，因为我发现他们都下载了小红书 APP。 来小红书 APP 不仅有时尚，还有男生喜欢的游戏、运动、幽默各种生活方式。不得不说，这种既时尚又幽默的 APP 就撞到我的枪口上了。我虽然没有谈过恋爱啊，但我现在特别爱看恋爱综艺，那种感觉就跟上学的时候是一样的。就班里有人送个情书，你也要跟着去，就自己谈不上恋爱，就爱跟着掺和。我从小就特别爱掺和这事儿，如果有人要去隔壁班送个情书的话，我就站出来，我去，让我去，我跑得快，10分钟能送三趟。我跟着你去，我帮你看着他们班主任。那时候老师经常说，爱是克制，不是放肆。但是当时的我来讲，爱是放风。如果说爱情是一场游戏的话，我就是里面的 NPC。 我也是特别渴望爱情的，我觉得甜甜的恋爱可以抵御生活中所有的苦，所以我现在特别想在比赛期间去谈一场恋爱，因为我打算在情场跟赛场之间做一个风险对冲。如果恋爱成功的话，比赛即使被淘汰我也不难过。如果恋爱失败了，那么恋爱的苦就会盖过淘汰的苦。而以我这个长相，你们也看得出来，我又特别擅长吃爱情的苦。对我来讲，擅长吃的苦都不叫苦，那是我生活的舒适区。谢谢何老师，谢谢你们，谢谢。好，大家下午好，我是菠萝。啊，真的太开心来到这个舞台了啊。我本名叫李志忠，刚才也介绍了，我不是一个职业脱口秀选手啊，我是一个癌症生物学的博士。我平时啊，身边搞科研的朋友特别多，但最近来上海啊，认识了很多做金融的朋友，其中有一个对生命科学特别的感兴趣啊，我就随手给他科普了一下，什么叫基因编辑啊，什么叫免疫治疗，他听完的感觉就是，啊，自己的金融专业简直就是垃圾，只有生物医学才能拯救世界。后来他又知道了我工资，他觉得拯救世界也不着急。他说，菠萝，你先去拯救世界，回头我挣了钱再来拯救你。我说，你说这话就有点过分了吧，胡兰。在这儿等着我呢。啊，你们可能看不出来，今年我38岁，我已经结婚13年了。是保养比较好。你们可能一听觉得我是个学霸，但其实啊，我一直是我们家里学历比较低的一个。我太太是一个律师，她有2个博士学位。她特别的喜欢杨笠，因为她经常都搞不明白我这种普通男博士为什么会那么自信。
我在家的地位啊，确实比较一般，还不仅是因为我他的学历比较高，而是因为啊，他来自四川的利州，那个地方最大的一个标签就是武则天的故乡，而我还偏偏姓李。我觉得我怕他可能是从唐朝就遗传下来了，更何况我们家这个武则天还是一个律师，就武则天要懂了法律，李博士必然受气。还好他受过很良好的高等教育啊，就是在家是严格的执行民主的政策，就是我是民他是主。这次我回去给他说，老婆，我去参加一个脱口秀的比赛啊，聊婚姻我可能得吐槽你了。他头都没抬就说，你退赛吧。我说，你就不能支持我一下吗？他说，你的耳朵听不见吗？真的非常的无奈啊，我和他聊我们的感情，他来关心我的身体健康。我平时啊确实特别的尊敬他，主要是他的挣的钱比我多很多，这搞得我经常啊很没有安全感。所以那天我问了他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我和你爸如果同时掉进水里，你先救谁？他想了一秒说，是我推下去了吗？不是就没有法律过失。我说，不是你推的你就不救了吗？他说，你问这个是有病吗？又来了，我和他聊感情，他又来关心我的身体健康。当然，和律师谈恋爱还是有一定好处的，比如说我不用陪他逛街，因为他是按小时收费的。他不爱逛街到我都想逛街了。那天我给他说，老婆，今天天气真的好，我们去逛街吧。你看换季了，我的衣柜里面都没有衣服穿了。没想到他说，你哪儿来的衣柜？我说，你就不能陪我逛一下吗？他说，你的癌症研究明白了吗？只有一个博士学位还不好好努力。这次更惨了，我和他聊感情，他直接羞辱我。听完前面讲的呀，你们可能觉得我老婆特别强势，咄咄逼人，其实不是的，她温柔体贴，十分的随和，只不过她很不容易，又要挣钱又要养家，所以嘛，有点小脾气也是应该的，男人嘛，就是应该让着点。婚姻的秘诀就是两个人要互相的理解。他对我真的非常的好，甚至这次还帮我写稿子呢，刚才那段就是他写的。他说，如果你敢不念的话，就等着回去受律师函吧。好，我是菠萝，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孟川。今天的话题是恋爱，我想跟你谈谈。我其实从小就渴望恋爱，那时候看了好多白蛇传啊、倩女幽魂之类的，我觉得我一定也要找个不是人的媳妇儿。后来就认识了我媳妇儿，女菩萨。她嫁给我真的属于救苦救难，因为正常情况下我太难谈恋爱了，我说话也太不中听了。前两天我在小区遛孩子，就看见了一个大爷旁边一个盆，盆里养着一只乌龟。我说，大爷，你怎么没养个狗啊、猫啊什么的？大爷说，哎呀，岁数大了，不喜欢养那种撵不上的了，而且养乌龟可能把我送走。我说，大爷，看您这个岁数，养狗应该也能送走吧。什么话。那天大爷差点把我送走。跟我媳妇在一起这样，有回我就指着我的朋友圈里我媳妇儿 P 的特别厉害的一张图，说，哎，你这姐妹挺好看啊，八个字犯了两个致命错误。我媳妇说，你仔细看看，仔细看，那是我。我说，哦，那你看，你好好 P 也不比你姐妹差多少嘛。那天我老婆差点把我送走，我对她确实挺好的，有一会儿她身体不舒服，我就赶紧咨询了一个当医生的朋友，朋友说让嫂子拍张舌苔发过来给我看看。过了一会儿跟我说，嫂子真牛。我说，是得了什么了不起的病了吗？他说，不是，第一次见，拍舌苔还得 P 图的。不会说话就得多干活嘛，家里好多时候都是我做饭，但是我做的饭在打开那个电饭煲之前它就是个盲盒，打开有时候是粥，有时候是饭，有时候是活性炭。有一次给我媳妇做了宜宾燃面，真的就燃起来了。
孩子还没有见过烛光里的妈妈，先见到了火光里的爸爸。为了这个，我就给他买了一个那个自动炒菜机，贼难用，但是我还特别能宽慰自己，终于我不是家里最没有用的了。现在我也算人到中年了嘛，就很多中年人特别不想回家，就待在车里。我觉得一个好男人就应该多在家里待着，我就特别喜欢待在家里的厕所里，我真的太爱待在厕所里了，厕所里安个摄像头就能拍《爸爸去哪儿之向往的生活》。我甚至在里边安上了护眼灯，连书房都没有护眼灯。家里来客人了，我就先邀请他们参观厕所，他们对厕所的评价就是啊，这么豪华的地方为什么会有一个马桶。我老婆老嫌我在里边待的时间长，就老在外边催我说你快乐吗，我说我很快乐。后来他为了把我弄出来，就改造了那个智能马桶圈，他是个工程师嘛，那个马桶圈改造完以后一到十五分钟就自动呲水，十六分钟开始呲开水。我现在就经常在外边对我喊话，说里边的人听着，你已经被包围了，放下手机，不要再执迷不悟了。我也知道你也不容易，外边压力也很大，也很困难，但这不是你走上邪路的借口，还是要面对，想想你的老婆，想想你的孩子，他们也要上厕所呀。谢谢大家，我们看。要表态，对不对？我现在是把这些男的都吓坏了。大家好，我是杨丽，又来录这个脱口秀大会了。真的，这一季就面临着很多新的挑战。我这一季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写不进去段子，你知道吗？就是。我发现这个事儿已经不刺激我了，我紧张不起来，因为我潜意识里老觉得我只要随便演演就赢了。是吗？你知道，脱口秀太简单了。你知道什么才难吗？恋爱。恋爱可太难了，恋爱之难难于上节目。我甚至为了谈恋爱还去录了一个节目，叫《仅一日可恋》，你们看了吗？千万不要看。那个节目的概念是这样，就是我每天都要出去认识一个新的男人。我奉劝大家一句话，朋友们，千万不要把爱好当工作。太痛苦了，你知道吧？我从来没有想到认识男的会这么痛苦。我跟你说，现在已经到这儿了，就是男人在我精神领域的这个含量已经到这儿，就是顶。录到第五个的时候，我都恍惚了。我去问导演组，我说我为什么这么急着找男人啊？不是有一个孩子等着上户口吗？就是赶不上小学开学了。然后他们很过分，他们可能想在这个节目上多展示一些男的，所以他特别害怕我喜欢上前几位，所以他就找一些我绝对不会喜欢的类型。简单来说，就是我段子里吐槽的类型。我才明白吐槽人确实是要付出代价的，我要不是吐槽这么明白，他们也找不了这么准。谈恋爱可太苦了，这一年我真是没少吃苦。然后没有，但这个真的只能怪我自己，因为我一谈恋爱就是像变了一个人一样。你们平时看到我，你知道，潇洒、自由、情绪稳定，是吧？可以说世间一切美好的品质都给予我一人。但我一旦谈恋爱，我就会变得脆弱、多疑、歇斯底里。你知道吗？这一年已经有两个男的说我说话像琼瑶了。当时我觉得我杨丽，我说话像琼瑶，给我气的就马上去看了一下琼瑶写的东西，我发现写的真好。写进我的心坎里，我觉得，我
我觉得我就是紫薇啊，尤其是当我面对着我喜欢的男生的时候，我心里就会想说，我真是跟紫薇一样啊，瞎了眼了。我总是喜欢上特别差的人，而且越来越差了，真的越来越差，差到什么地步？就这么说吧，这个节目里所有的男演员我都喜欢过，没有一个好东西。王冕是好的。我为什么总是喜欢上特别差的人？因为我总觉得我最终可以改变他。就是虽然我看起来特别普通，但我实际上特别自信。你怎么劝我都没有用，你特别夸张，你说这个人特别差，这个人特别坏，这个人杀人放火无恶不作，强抢民女还发动战争，我都会说哼，那是因为之前没有遇到我。快别废话了，快让老娘去点化他。就是我就想奉献我自己，你知道吧，你知道夸父逐日女娲补天，阳历嫁人。我觉得我谈恋爱都快谈疯了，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我再这样下去我挣的这点钱将来都得被男的骗走。我再也不谈恋爱了，我再也不谈恋爱，我不追求恋爱了，我准备结婚了。我受够每天那种在家里就是患得患失，你想着说他到底爱不爱我呀？我想过那种很确定的生活，就是每天在家里就是心里就想我确定他就是不爱我了，但是他再也甩不掉我了。很踏实，而且结了婚以后我再也没有之前的痛苦了，我再也不用认识新男人了。我真的每次我真的受够了再去听他们嘴里那些我根本不感兴趣的无用的知识，我还要假装很感兴趣，你知道吧，就为了让他开心，最后对自己造成很严重的心理创伤，只能喝酒来麻痹自己。我非常擅长这一点，就是你很简单，就是不管他说什么你都假装听不懂，你就说啊，什么意思啊，你给我讲讲嘛。哇哦，好厉害呀，你怎么知道这么多的？服务员再给我来杯 whisky。 都一样，咱们女人啊到哪儿都得伺候人。说到这儿啊，我还是想和大家说一句，我前面说的这些啊都是胡说，我真的是非常向往和恋爱和婚姻的，因为我觉得我这一年我所有人生都太顺利了，我需要一些挫折，就是我做的事情对我来说好像都有点太简单了，我觉得我好像脚永远踩在地上，就是你可以总结规律，所有工作你越做越好，然后你可以趋利避害，但我特别希望我人生中还有一种情感，就是能帮助我，不是考虑利益，就是能帮助我超越我性格里的自私和懦弱，达到一种就可能是某种有力量的永恒吧，我也不知道。然后有一次我就把这句话跟我一个喜欢的男生说了，我说我觉得我不是喜欢谈恋爱，我是喜欢那种超越的感觉。然后他也特别认同，他说对对对，我也很喜欢杨超越的感觉。行吧，那就祝福你吧，希望杨超越也能喜欢你的感觉，还是有可能的，如果他也像我一样瞎了眼的话。谢谢大家，我是杨丽。Thank you.